呢淹水，但是在北部也是有灾情，在新北市的板桥区民生路2段是在昨天晚上呢有路树倒塌，也压到了行驶当中的一辆呢自小客车，而这辆黑色的自小客车前后挡风玻璃呢都被砸到碎裂了，车顶跟后车厢也是凹陷。驾驶的叶姓男子跟他的父亲则是自行脱困到一旁的人行道休息。经过消防人员检视，幸好2个人都没有受伤，也不需要送医。随后也已经通知区公所到场来协助拆除倒塌的路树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